哦，是口水吗？你不是说要玩滑步车，对不对？噔噔噔噔噔，噔噔噔。因为妈妈要去洗衣服啊。甩尾，转圈圈，咻，转圈圈，噔噔噔噔噔噔，你要下午要出去玩吗？啊，去新庄体育场看摸摸台的姐姐。哇，怎么衣服变这样？啊？看摸摸台唱唱跳跳，一起出去玩。可是运动场没有啊。有啊，今天有表演呢。可是我不要看。不知道有没有妖怪手表？不想，不想要，我想要变形金刚的。可是没有变形金刚啊。摸摸台又没有变形金刚。尖尖的耳朵，对，对啊。